艺术电影解析，小编主要分析目前市面艺术电影，推荐出演的女主资讯给各位观众。今天介绍的就是染谷有香，1992年1月17日出生，日本写真偶像、艺人、演员，出生于千叶县，隶属 HoriPro 事务所。小学6年级时，身高已达165厘米，初二时更是长到170厘米，并拥有傲人胸围，因此在当地相当有名。2010年至2011年间，富士电视台运营的网站举办形象女孩甄选活动，在周围人劝说你去当模特吧的推动下，她主动报名参赛，获得特别奖，从而进入演艺圈。2011年出演 TBS 系电视剧《华和家的四姐妹》，2012年又出演同台剧集《SPEC 警视厅公安部公安第5课魏翔事件特别对策系事件不详》。之后从事拍摄会模特以及事务所的网络节目出演等工作。2013年推出首部写真 DVD《放荡的肢体》，正是以写真偶像身份出道。凭借高挑身材和出众体型，他在写真界以现实版风不二子灵长类最强现役写真偶像为宣传与活跃。2017年8月18日出版的《Friday》讲谈社首次刊登其艺术写真。事务所方面，2013年时隶属 Cooper，2015年起加入 Longfine 业务合作 Cooper Boxy Heroes Club。2019年5月1日转入 HoriPro。2021年9月发行写真集 This is the Beginning， 光文社首次在纸质写真集中公开艺术写真，其后分别在2022年9月出版 Died in a Dream， 光文社；2023年7月出版 Take Me Out， 讲谈社；2024年7月出版 Get Into Me， 讲谈社。截至2024年已发行4本艺术写真集。爱好观看电影、电视剧、舞台剧，欣赏职业摔跤，常去漫画咖啡店。特长古典芭蕾、中文、乒乓球、空气吉他、踢拳。憧憬对象以高挑身材活跃的佐藤江流。喜欢的类型有义气、有担当的男人。Sound of Love 是2024年9月27日上映的电影，导演兼编剧为吉川年太。他曾凭 Drill and Messy 在2016年 PFF 大奖赛获得娱乐奖，凭 Groovy 在2017年 Music Lab 获得评审特别奖与最佳男演员奖。本作是他首部商业电影。故事讲述的是以视频配信网站上颇受欢迎的内容 ASMR 视频为题材，描绘一对在无脸音声世界里相遇的男女逐渐走向扭曲爱情结局的爱情故事。故事讲述了靠清扫工作维持生计的青年手屋，唯一的兴趣就是收听 ASMR 的配信。他特别喜欢一位隐藏面容，只通过声音、吃东西的声音、触摸物体的声音等进行视频配信的女性主播明叶。手屋几乎每天都会抽空播放他的 ASMR 视频。某天，当他正在观看明叶穿着高跟鞋走在公厕里的直播时，突然发现那正是自己平时负责清扫的场所。主演是写真偶像兼女演员染谷有香，以及以电视剧为主活动的菅尾笃纪。神秘的主播明叶由染谷饰演，而沉迷于他的青年手屋则由菅尾出演。在电影中，染谷有香饰演的是神秘的 ASMR 配信者明叶，这个角色始终隐藏面容，仅凭声音、咀嚼声、触摸声、触发声等声音来吸引观众。他的存在既真实又虚幻，既带来治愈感，也暗藏不安氛围。染谷的表演重点并非传统意义上的台词和表情，而是通过声线、呼吸节奏、身体动作的细微呈现来塑造角色。他在影片中让声音本身成为一种诱惑与控制的媒介，成功营造出观众与手屋、菅尾笃纪氏共同沉浸的错觉。在剧情推进中，随着手屋逐渐沉迷，他的表演也从最初的温柔、治愈转向暧昧、危险，甚至带有操控意味。染谷利用自身写真偶像出身的性感气质，巧妙与 ASMR 场景结合，赋予明叶一种看不见却更具压迫力的存在感。他不依赖传统视觉性感，而是透过声音与身体动作传递感官张力。在与菅尾对手戏时，表现出既保持神秘距离，又逐步侵入对方内心的层次感，最终呈现出欲望与孤独交织的复杂女性形象。整体而言，染谷有香在《Sound of Love》中的表演被认为是他从写真偶像向演员身份转型的一次大胆尝试。他用声音与隐秘的表演方式塑造了一个带有当代感的无脸女神角色。关注艺术电影解析，更多新鲜资讯。